欢迎回到总编辑时间。中共十七届七中全会昨天闭幕，也代表中共第四代领导人执政十年的胡锦涛时代结束了。虽然胡锦涛呢国家主席任期呢还有四个半月，那么中央军委主席的职务呢可能也会继续的延任，但是中共第五代领导集体组成的协理体制在十一月中旬就要接班，中共最高领导班子呢也正在进行世代的交替。那么十七届七中全会最后一件事情呢，就是确认了中央政治局对薄熙来开除党籍的处分。好，总编辑预料这十八大之后呢，应该就是会对薄熙来来进行这个审判了。好，看到这第五代领导人怎么样来出重拳反贪，这也可以看得出来下一个阶段的政治体制的一个改革的铺路。其实薄熙来代表的政治力量在中共内部也是暗潮汹涌，所以薄熙来其实本来是全这个中国都看好是进入政治局常委的，所以他其实代表了一定的力量，加上过去在东北也好在重庆也好，他去做了一些政治上的一些做法，就是行政上的一些做法，事实上是做得不错的。那没想到第一个是贪腐带来甚至家族的这个杀人事件，再来一个其实比较政治敏感的是他所谓的唱着红旗打红旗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过去的这种旧势力啊，这个中共共产的这种旧势力的这种反扑这种经济改革开放这样一个比较接近民主的做法的这样的步骤。那这整个事情加下来，其实中共对薄熙来的所有动作都是非常的小心。从一开始的时候，大家是不太说明，到后来他的这个老婆先有了罪行的确定，而且用了一个很特别的名词是这个缓死是死刑，可是暂缓执行。那接下来更敏感的就是对薄熙来本身。那这次的七中全会是把薄熙来开除党籍了。那开除党籍在中共大陆其实就已经是确定你的政治生涯已经结束了，可以这么讲的。那接下来是说要下多重的手，那因为必须在十八大前把这件事情做一个清理。但其实实际上某一种情况之下也是刚好对于这个所谓的第五代接班人习李体制的接班人，事实上在这个时间里头做了这样子的一件事情，其实对他接班态势的这个稳定事实上是有帮助的。可是某一种情况之下也是暗潮汹涌，就是代表的这种旧势力的反扑对这十几年来大陆的这个所谓的改革开放的这种或是这个思潮上经济上的一些动作带来了一个另外反面的力量。所以对于一个新的习李体制来讲，未来怎么摆平社会或是政治的这所谓的比较均富，但很难做到均富，然后照顾到各阶层的人，包括百姓各个地方跟各阶层的势力代表，那事实上是一个新的政权所必须去照顾的、去巩固的。好，我们看到这个十八大呢开幕之前呢，其实现在在北京是弥漫着一股很诡谲的气氛，因为最近呢跟六四事件相关的一些人事物都以不同形式隐晦发生。未来中共领导人对六四事件的态度跟过去两届领导人或许会有一些差异的。六四在中国大陆是一个不敢谈、不可谈，或者说其实，讲从外面的人讲，就是不可告人的事了哈。那最近偏偏是这个大陆的媒体高调的报道了胡耀邦之子跟赵紫阳女儿的一个谈话。那你也知道，大陆这个媒体事实上是都有一些政治意涵，能够可以被报道出来，或者是没有被管制掉，其实。大陆是不是说事后审查是每一个这个媒体的高层事实上都是政治正确的，那竟然有这样的媒体出来，大家就在猜测说是不是对六四的整个看法会不一样，会不一样。但六四其实也过了那么多年，已经过了二十年的时间过去了，那接下来其实中共大陆怎么看待这件事情，怎么看待处理这个旧的伤痛，代表的是说他下一步要怎么走下去。就是如果这个社会可以重新来谈论六四，或是给予六四一个不要说绝对公平，是比较客观一点的对待的话，其实中国大陆的下一步可以走得更长、更远、更久，或是说更开放、更民主的角度里头这样去走。所以大家用六四来检验，其实在这个时候关键的时刻里头，其实会是怎么样的报道？那其实也是洞见观瞻。好，这是不是跟中共新一代领导人习近平有一点关联？是不是因为跟他的背景有关？因为我们看到习近平哦。他三年多前的时候访问南美，在墨西哥会见华侨的时候，他就批评了有少数的外国人对中国事务指手画脚的强硬谈话。这段谈话呢，到现在还让很多人印象深刻。那么，美国战略学者认为说，习近平呢，他将会是美国难缠的对手，在未来呢，美中关系会带来一些考验。习近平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背景？
2009年2月，其实习近平说的那句话让人家吓了一跳，因为这是国际场合，是在国外讲，而且在美国边边讲。他说他怎么说呢？他说有一些人哈吃饱了没事干的外国人，然后呢对我们呢国家这个指手画脚哈，而且呢中国一不输出革命，二不输出饥饿或是贫穷，三呢不去打扰你们，那你们凭什么来指责画在和我们？所以这句话大家都认为说，其实讲的就是美国。所以一个未来的这个国家领导的这个班子的人，敢在国际场合里头讲这样的话，那回过头来，习近平的自信心看起来是很好的。习近平呢，爸爸是军方系统出身的，那过去呢，在福建在几个地方呢，是从南方系统上来的。南方系统上来的人呢，事实上是这个私密或是比较柔软。可是呢，其实以习近平的情况，大家知道，事实上是他是软中带着硬的。那其实也跟整个中国大陆这几年的发展不太一样，因为中国大陆这几年的发展，事实上是他国力越强了，经济越富了。那在2008年海啸的金融海啸的时候，这个中国领导人可以趾高气扬的说，其实美国国债是我们在买的，所以如果我们把美国国债撤回来，把它卖掉，美国就几乎就是更不堪收拾。所以回过头来，当一个国家的这个力量其实变大、变强的时候，它的发声的管道事实上就变得比较有自信，比较well。这跟过去中共的领导人在国际社会里头其实不太敢讲话，或是不太敢那个，其实又不太一样。加上习近平本身呢，其实也是这样子的一个人。但对照回过头来看，是说，其实我们怎么样去看习近平这样的状况？他其实接下来的摊子并不容易，因为其实国际社会都希望中共在强大了以后扮演更多关键性的力量，在外交也好，在军事上也好，他们希望中国呢扮演国际的一种这种折冲的一个平衡的一个角色。对内来讲呢，事实上是经济是一个问题，因为中国大陆这几年其实保八也好，保七也好，其实经济已经发展到某一种程度的高峰。那接下来就是说，因为富了一些人富了，可是有些人还是穷，所以富的跟穷的这些怎么去照顾？而且其实以南方跟西北方这整个城市，还有像郭熙来刚刚提到的所谓的代表反红的这个势力，在不同股的势力头，怎么样去做一个平衡？怎么样去做折冲？这都是习近平接下来面临的课题。所以一般的估计是，习近平习李体制上台了以后，可能初期三个月甚至半年的时间，其实应该还是会新手上路，所以其实应该是会有一个观察。可是，一旦如果这个势头呢继续稳下去，其实习近平是全世界，我想各个国家里头一个可敬的对手。因为他是一个可敬的领导人。好，这个礼拜其实呢，对全世界来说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礼拜，包含了这美国大选又选出了新的领导人，那么接下来是八大，那么产出的第五代领导人，所以接下来中国大陆对于美国的态度，在外交上两方的之间的合作或者是竞争竞合关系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其实从国际外交的情况来看，中共这过去一年来事实上是也是算是不要说多事之秋，可是也是动作频频。他对南海甚至对菲律宾啊，对南海、对东海这几个情势，事实上他是有动作的，他是有动作。当年朝鲜、北韩有事情的时候，也是靠大家会认为是靠中国大陆来制约、来摆平啊。所以其实对南海也他有这样的情况，对整个国际的情况，因为他对一些非洲国家是比较友好的，对中东甚至于对于所谓的伊斯兰国家，事实上他其实是相形之下也是比较中立的啊，比较中立的。那回过头来就是，在整个国际外交上，中共的力量发声势能越来越大。我们去看他处理钓鱼台，其实也是这样子啊，他这个船就直接开过去啊，前两天的新闻，他就直接开过去，过去只是在外海巡，那现在就直接进入海域的，日本的船也不敢怎么样啊。所以回过头来说，这个国家当然富了强了以后，其实他会有那样子的影响力。那对未来来讲，其实呢，跟美国的关系，一般的预测，中美双方的关系应该不至于有所谓的激烈或是冲突的这样的情况。美国呢必须靠稳定的这个中国的力量，它一来要防堵中共，因为中共越来越大，所以对美国这种世界警察来讲，它还是全世界最大的强权，所以它必须去防堵中共力量的扩充。所以过去这个美国在这个太平洋这个西岸这边的部署，看起来都在加重，不管他的美军啊，或者他的这个航空母舰啊，或者他的作坊，或者他这个这样，可是他又不希望他真正有事，
所以其实呢，要防堵，又希望它可以某种情况稳定这个太平洋、西太平洋这边的局势的稳定。中国大陆呢，其实开始变成一个更大人，或是所谓的伟人啊，因为他自认为事实上是在整个国际势力量里头，他本来就应该，不管他的面积，不管他的人员人数啊，人口啊，他整个经济的力量，现在都足以影响很多事情，甚至于其实最近有一个调查是美国的移民。美国的移民现在大陆移民到美国的，但一年占到八万人左右。所以其实这个大陆裔过去移民美国都是所谓的偷渡，现在都是光明正大的从投资的角度也进去。大陆很多的公司、很多的物产，事实上是大陆人在投资，更不要说一般的奢侈品啊或什么。现在中国的这个在全世界奢侈品上的贡献，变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买主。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回来谈中美双方，其实不管是哪一个领导人上来，奥巴马或是洛姆尼，其实对中基本上是和，应该是不要说和善了，至少是希望可以维持一个平静的。习近平、李克强上来以后，对中对美国其实应该也不至于有任何造进或挑衅的动作，所以看起来应该是可以维持一个比较和善的状况。只是大家表面上和善，里头都是很硬的，因为习近平是一个硬底子的人。其实这个奥巴马呢，他的政绩，现在对他比较好的就是说，他终结了这个伊拉克的战争，他抓到了宾拉登，所以在他的外交上是渐有斩获的。他这一次选举的外交上，事实上是成绩算是亮眼的。那未来两大势力，全球两大势力所谓的 G2， 其实呢，怎么样的去运作，会影响到这个未来整个世界的一个和平的一个发展，跟甚至于这样的发展会牵得动未来经济，这可不可以在脱离谷底往上走的一个关键。好，我们看到这十八大呢即将要召开，那么将也会指引出呢中国在未来至少五年的主要一个发展的方向。今天非常谢谢总编辑来到节目当中为我们做详细的点评。